块买包子吃，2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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块钱啊？你没有钱啊？没有钱，2块买包子吃。哎，我给你2块，谢谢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谢谢。那个包子真好吃。真好吃啊！哎，这个鱼你的？是啊。哎，我给你带了个老板，他说要买鱼。哦，可以。可以啊。哎，老板娘，你要这个鱼对不对？好，23。多少钱一斤？23。来装起，装了，是不是？一样的。这个肚子都没有了，肚子我把它搞出来了。搞出来了。这个怎么吃？这样子吃啊？啊，生的不能吃啊，要熟的。熟的？哦，要煮熟。煮熟才能吃啊？是啊。我以为这样子可以吃的。哦，不能吃的。2斤就差1两，1斤9两。哦，这2斤。哦，44块还刮了你3毛钱。哦，好，给钱，老板娘。你认得我吗，大姐？我不认得你哦。不认得我？是啊。那你为什么那么好给我2块钱？没有关系嘛。没关系啊。是啊。那谢谢你了。没关系了。啊，你很有爱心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这2个7毛，没有零钱吗？我也没有零钱。哦，一毛钱。不找了。找你2块都没有了。不要找了，刚才你不是给了我2块吗？是不是？那呀。对呀，是不是？哎，卖完了吧？卖完了。这自己抓的。是啊，自己我们农村嘛，要搞一点洋钱嘛。哦，不是搞点那个油钱。是啊，油钱都搞不到，主要是搞洋钱。盐。是啊。这个大姐人很好，大姐你看啊，你看我变个魔术，你看，蒙你咚。哎，我是个一个出来结交一下有缘人，看一下在我落魄的时候有没有人会伸出援手。今天谢谢你啊，然后的话你也第一有爱心，第二很信任啊，今天中了一个小小的奖啊，然后这个是给个红包给您，收着啊，收着啊，没关系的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这样我再送个礼品给你啊！还要送个礼品啊？对，这款是一个我们朋友的自己做的这个洗发水，去头油头屑啊，这个里面它是有这些草本精华的，兄弟们啊，有艾叶、山茶籽、辣木籽、侧柏叶。这个洗发水啊，一瓶是1斤啊，然后是这样子的，全国统一价79块钱一瓶，专门供那个美发店的啊。这个洗发水兄弟们非常的好用，如果您收到货啊，可以试用1瓶，如果好用咱们留下来，不好用直接给我退啊。我给到大家的价是39块9，到手2瓶啊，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就可以下单啊，送给阿姨。这个是一盒这个透骨贴，这还送个大米，送个大米给你。不要送了嘛。这个是贵州的大米，可以送给你啊，早点。哎，你好我也好，是不是？我们人都是相互的啊，相互帮助，对不对？啊，有困难的时候也谢谢你今天对我的帮助啊。那我也先走了啊。哎，这个鱼跟我看一会好不好？鱼帮我看一下，我等一下过来拿，好不好？去那边再买点菜啊。
大叔，您可以借个2块钱给我搭车回去吗？没有钱啊，没有钱啊。阿姨，您可以借个2块钱给我吗？没有本钱，我没钱。要说2块钱就可以到清远了。不是去清远，要坐摩托车。这是你奶奶爷爷。哦，没有。大叔，您能可以借个2块钱给我吗？买都买冇人过啊，买也买不到的。这样子的。幾多歲啦，阿婆啊？86啊？呢啲係你㗎？我今日未帶錢出嚟，我可以聽日再俾錢啊。好，行了，好，大叔，我今天出来赶集，把那个钱掉了，手机又没钱，能借2块钱给我吗2块钱嘛。啊，搭车，你认识我吗？你識都冇所謂，俾2塊錢你啫。哦，沒所謂啊。冇所謂嘅，我啲人就知。哎呀，多謝你啊。多謝。哎呀，我反正買啲咁嘅特色啫係啊。哦，你買這個菜。差唔多70歲。差70歲了。哎呀，你好心哦，謝謝你啊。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姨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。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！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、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买哦，直播间10几万人、几万人，阿姨开个播2、3个人在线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。我只是把我吃过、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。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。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，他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，我也阿姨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，我今天自己拿出1瓶，兄弟们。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，很多兄弟们阿姨，我相信你啊，怎么购买？兄弟们，点阿姨的头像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哦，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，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、3天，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染你取光阿姨就可以了啊。还在这里啊？这个菜好不好卖啊？不好卖啊。不好卖啊？你这样吧，刚才你不是帮了我吗？借了2块钱给我吗？是不是？碰到我一个朋友了，拿回来了，我把那个2块钱还给你啊！啊，来，3块钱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。这个菜你全部包起来，看总共多少钱啊？我全要了，好不好？这个是吧？大叔，你怎么这么好呢？不认识我也可以借钱给我啊？我一塞就一直都是这么好的。好，那这个也是你的是吧？来称一下吧。哎。大哥，你也在这里卖菜啊？哈哈哈哈。18块加这里8块钱，啊，26块钱。啊，这里26块，啊。大叔，我问你一下，你怎么会这么好？不认识我也会借钱给我啊？永远都係做好事嘅。哦，做好事。哦。呢個好錢可以俾2蚊嘅。哦，谁来都会给是吧？哦，真的为你的善良感动了我啊！谢谢你啊，谢谢你的好意。另外的话，我也没有什么感谢你的，这里给200块钱，给你买点东西吃，好不好？好人一生平安啊！另外这个是2罐这个莲藕粉。啊，也是送给你的啊，好人一生平安，好不好？啊，感谢。啊，没事没事啊，那你买完了是可以回去了是吧？好的。
半生愁，半生忧，半生流离，半生看，不觉窗外又是寒冬雪。给2块买包子吃。这个还行，给2块买包子吃吗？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还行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还行。哎呀，这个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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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帮我扶一下我。我3天没吃饭了，肚子饿了，真的，肚子饿了，肚子饿了。啊，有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哎呀，你给我2块钱。给5块给你吧。给5块啊！谢谢。哎呦，老板发大财！哎呀，哪里有米粉？哪里有米粉？拿下面了吧？哪里？拿下面了吧？我不知道，你们这里叫什么地方？我们这个叫食堂。叫食堂。我第一次来。晓得。懂。你能不能买个米粉给我吃？我要买货啊。你要买货？这个姜啊。哎呦，要是有人给我买一双鞋就好了。哎呦。我不是姜，我要买货啊。买货。那你能不能再借10几块钱给我买双鞋啊？借钱给我买双鞋，到时候我把瓶子卖了，我还给你。借钱给你可以啊。可以啊。那这个真的这么好啊？可以啊。可以，那我买双鞋穿，好不好？20块钱的。拿20。这么好。可以。可以。可以吧？那鞋多少钱？那不是12、3块钱啊？12、3块。好。还欠20块钱给你。那到时候怎么还给你？我遇到你到的。遇得到我？我明天我去其他地方了，我可能。我没怕你。不怕。不要你还了。不要我还了。哎呀，这大叔才是，你是借给我就压根没有打算让我还是吧？好，那我走了。你走吧。再见啊！好人一生平安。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姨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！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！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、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买直播间10几万人、几万人，阿姨开个播2、3个人在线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！我只是把我吃过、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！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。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，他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，我也阿姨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，我今天自己拿出1瓶，兄弟们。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，很多兄弟们阿姨，我相信你怎么购买？兄弟们点阿姨的头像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、3天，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忍你取关阿姨就可以了今天好开心，我要换新鞋子了。你看，我今天要了最多的25块钱。老板，过来，董事长，站这里来。今天你看到你舅舅要了25块钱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看到了。这个大爷大不大方？大方。我买了肉，送肉给他，好不好？好。拿1块，还没卖完啊。没卖完啊。哎呀，这就卖完了嘞！等一下子卖完了。哎呀，那个鞋没有合适的，这个是我老板。老板说带我去泉州干活。没事。老板说带我去泉州干活。可以不？那不好啊！他问你这个姜几块钱一斤？4块啊。4块，老板说全部要了。全部要了哈。今天赚了几百块。好了，这几块钱就不找了哈，不找了。不找了嘞。不找了，谢谢你，不找了啊。
他说你谢谢你帮助了我。哎，没事，没事啊。今天赚了多少钱呢？那个我没晓得噻。啊，他说你怎么这么好，愿意给这么多钱给我？你那个都借给你要什么借？不要紧啊。那个是啊。哎呀，但是人好。老板说把这块肉送给你了，老板。那我不得啦。不要，没关系了。那我不要啦。要的，我买来都是送给你们的，来送给老人家的啊。不好意思啦。没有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啊。要的。那个不好意思啊。拿着，好意思。来，给个袋子。你看这么辛苦，你看。他带我去吃饭。你看，这个才是农民把戏哦，这里还有一个手指。你那个手指怎么了？你看，做工搞上工作嘛，做工搞伤了。来带着，拿装起来，装起来，装起来，装起来给他。要的。那个不好意思，啊，给你的不好意思啊。我们有买了有，老板等一下带我，他开饭店的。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来。老板说还给个红包给你，感谢你今天帮助了我。啊，再给个红包给你啊，谢谢你啊，帮助他啊。好，来，那要得。可以的，好人有好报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是有一颗善良的心。谢谢你们呐。不谢，谢谢老板才对。再给你洗头水两瓶啊。送2瓶洗发水啊。这个洗发水好用的，回去给小孩用都可以的，自己用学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早点回去了。 OK， 早点回去啊。好意思，没事的啊。谢谢你，身体健康，长年百岁啊。再见啊。祝你们好啊。好，再见。哦，不看，你不给他看，花船皎孤山深长，崎岖断肠。谁家墙头有美子坟？剪一场烟红，你曾盛开过。可惜人在心窝，从此孤独。江南花一条。我当做生意。哦，当做善事。阿姨能帮个忙，借我2块钱买2个包子吃有吗？阿姨能帮个忙，借我几块钱吗？阿姨能帮个忙，借我几块钱吗？我肚子饿了，买2个包子吃。我不想借你，你这么彪了没钱？对，今天钱没带。你手机有吗？就是没有，手机我都准备卖掉了。没有。他说能帮个忙，借我2块钱吗？阿姨能帮个忙，借我2块钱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他说能帮个忙，借我2块钱吗？我肚子饿了，买2个包子吃啊。我都不是。对，我知道。就是不认识嘛。没有卖过东西给你。哎呀，阿姨你怎么这么好？哎，我没问题了，2块钱我当做生意。哦，当做善事。反正我一个孩子，希望他身体健康，做好。好，谢谢你啊。祝您健康。啊，好的，大家都健康。好的。阿姨你好。给你饭吃啊？请我吃饭是吧？哎呀，那好啊，谢谢你啊。我早餐都没有吃。早餐没吃啊？碰到我老乡，这2块钱还给你。冇問題嘅喎。来。有飯水吃。好，阿姨，你在这里卖这个土豆？什么都有。什么都有。哦，这怎么来的这些？这些都是他们种的吗？哦，只有自己家里种的。哦。这个吃不完，他拉来我一个人吃不完。哦。因为我还只有打工。哦。反正有时间就出来摆一下，有人卖就开心，没人买卖也是开心。不去啊。好，谢谢你。好的，你吃。哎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啊？这些菜，这个多少钱一斤？这个土豆啊，这个2块5，那个3块。哦。都没有多少钱的嘛，反正都是出来开开心心。好，阿姨您这样，我帮你要了它，这个土豆，这个都要了。啊。你帮我这么好。哎，没事啊，反正我需要菜嘛。还有个萝卜，有个木瓜。你要？都要了。公司店的价钱就行。可以，都要了。来，这个也装起来。那个是什么东西？
那个是姜芽，那个姜芽太小，不要你们不要会太小。姜，这是姜是吧？姜的芽。哦，全部要了，我全要了啊，全部帮你要了。回家了那样。啊，那你要回家了。你好，我也好嘛。来，这个2块5。好。这个和这个一起去了，便宜点给你了。可以，等一下。4斤，按两4斤了。啊，4斤，3、4、12块钱。5斤、6斤、7斤、8斤、8斤半。8斤半，算9。8斤啊！啊，算9斤，不能让你吃亏，好不好？多少钱一斤？2块5，39块5，40块钱而已啊。哎，没关系的，刚好遇到朋友有钱了。10块钱不找了。来，不用。不是啊，不是，反正你还要给过我了，我都不好意思。哎，跟你说实话，其实我也不缺那2块钱，我是看我在我困难的时候有没有好心的人会帮一下我。阿姨，你也好心，这里我再送100块钱给你买点东西吃，收着。你听我说，我不好意思，我拿着，没关系的。不要啊，拿去收下。我不要啊，买点东西吃，买点东西吃，收着，没关系的。今天是个缘分，是不是？你看我从前面一要过来，没有一个人给我，就你给我了，这是我一个心意，是不是？不用啊，如果以后我知道大家都是行善，大家如果看到以后有需要帮助的人，我们一起帮助一下，收着。阿姨，你听我的啊，拿着。太多我不要，我帮你放包里。不要，收着，收着啊！太多不行啊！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今天又拿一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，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块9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来39块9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就是72片啊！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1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，兄弟姐妹们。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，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1盒去体验的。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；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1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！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姐妹们啊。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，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点商品橱窗。然后的话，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走了，阿姨，好人一生平安，收着，听我的，听我的，不听，来啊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啊，哎，好，谢谢你，再见，好人一生平安，好人一生平安，再见。我爱的执念。机会百转，走不出循环。而你是我心甘情愿做的茧。哎，没有啊，快点讲啊！他说：“你看我是外地过来的，借我2块钱住吃有没有啊？哦，借我2块钱有没有？没有。阿姨能帮个忙，借我2块钱吗？阿姨能帮我个忙，借我2块钱吗？借我2块钱有没有？没有啊，没有。哎，2块钱啊！借我2块钱。哎，没有啊。快点讲啊！
阿姨，我是外地过来的，手机没钱了，借我2块钱有没有？哎，借过你。借给我。借过你。你不怕我骗你啊？骗才个也2块钱来了。骗你也就2块钱是吧？那谢谢你啊。好人一生平安啊！祝你生意兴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啊。走啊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今天又拿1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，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块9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拿39块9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，6盒就是72片啊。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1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。兄弟姐妹们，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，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1盒去体验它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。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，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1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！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们啊。然后很多兄弟们说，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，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然后的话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透骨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还在这里啊？这个姜是你的，好不好卖啊？好。阿姨，刚才你为什么那么好借？你都不认识我，你为什么借给我？要两块钱给装给你啦。你话没有啊嘛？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姜我帮你要了。来，拿个袋子装起来。自己种的吗？自己种的。哇，这姜好漂亮哦。来，不是啦，没有关系啦，2块钱，2块钱抵嘛。2块钱没有关系是吧？好心，谢谢你啊。不用谢，我谢谢你啊，同我卖完了。哎，没事，我反正用得上。8斤半，8斤半。8斤半。哦，算9斤算，阿姨啊，算9斤吧，8斤半不好算账。算9斤的。都是36。36块钱。36，别往4块钱米啊。阿姨，4块钱不找了，你都大方，可以借钱给我是吧？我们年轻人要大方一点，是不是？哎，谢谢你了，靓仔啦，别往4块钱米啦。不用，这样，今天相遇是个缘分，是不是？一路过来啊，然后也谢谢你的帮助，谢谢你啊，再送个红包给你。哎呦，总有个红包啊。对，好吧。谢谢你。送几个，拿回去吃，这是你的。来，拿着。你要啦。没关系的。谢谢你。早点回去好吧？我也走了，握个手。身体健康。好，身体健康。好。谢谢你7万元了啊。好。马上。好，来。人痛断了三生的执着，但愿千年千年寂寞，每回一次还是跟每个能量。2块买包子，谁有？2块买包子，谁有？2块买包子吃。不见2块买包子吃，肚子饿了。2块买包子吃，不见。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，2块钱买包子吃，肚子饿了。好丢。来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肚子饿了。2块钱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这2块买包子吃，来给，这个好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2块钱买包子吃，
没有，我们是2块买包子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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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人一生平安，肚子饿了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，2块钱买包子吃有，2块钱买包子，没有，2块钱买包子吃，2块钱买包子吃，2块钱买包子吃，好人一生平安。没的，好人一生平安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肚子饿了。2块钱买包子吃，帮个忙，好人一生平安。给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吃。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肚子饿了，2块钱买包子吃，2块钱要买包子吃。谢谢老板，老板大发财，老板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。大哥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啊！好吃啊！这个怎么卖呀？2块钱吧。哎呀，2块钱一把啊！我能不能全部要了？拿钱来了。有钱啊！你放心，有钱。有钱把子有了。啊，有钱，我讨到钱了。你数一下。18块钱。这个呢？这个也要。撑起来，我要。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，真的。她带我去干活，她厂里面要吃。哎，不跟你开玩笑，大哥你怎么这么好？刚才给我2块钱，我看了别人都不给，你为什么会给我？快把2块钱无所谓啦。快把2块钱。4斤半。4斤半多少钱？14块钱。14个的就是18。哦，那个5把4块钱。啊，2块，16。啊，是不是？对。加18。啊。34。对了不？对。老板娘给钱。可以扫码不？可以。你请留步一下。其实我们是做一个街头测试的，看一下今天有没有缘人帮助一下我啊。这2块钱还给您啊。没事。拿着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愿您天天啊菜一出门就卖完。来，老板娘再给个红包给大哥，来，这个红包是我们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相遇是缘分，我第一次来你们平江。然后你也是我你留用的，对，第一次结交的有缘人，谢谢你啊！没事。然后这样子，我这里这个是我们贵州的一个朋友自己种的农家米，3传水灌溉不打农药的啊。然后的话，兄弟们，远离工业污染，在外面是5块钱一斤，我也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，直接29块9给大家发时间啊，直接去拍就可以了。今天啊，第一次来这个地方啊，第一次，这大哥人很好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好，谢谢。哎。不是，我这个能不能放这里放个2-3分钟？等一下过来拿。没事。啊，放到那个边上。啊，放那边行。不是，我放个2-3分钟，你帮我看住一下行不行？可以。可以啊，行，我先过去那边一下啊。